第10章，所罗门的箴言：智慧的囝，互老爸欢喜；愚戆的囝，互老母忧闷。不义的钱财拢无利益，只有公义会救人脱离死亡。上主袂互义人夭餓，伊会破坏歹人的企图。贫惰互人散赤，骨力互人富足。照实修行的是聪明人，受怪是爱困的是败家子。义人的头壳顶有祝福，歹人的喙唱强暴。义人的名声受称赞，歹人一定留臭名。心内聪明会听受命令，喙讲戆话一定失败。行路正直，骹步就安稳。行为不正，到尾会露馅。恶意使目尾制造纠纷，坦白可劝人，促进和平。义人的喙是活命的水泉，歹人的喙唱强暴。怨恨惹起纷争，仁爱遮砍拢总会过失。明理的人喙内有智慧，无知的人家只有车仔便便得等。智慧的人积聚知识，戆人的喙真快致到失败。财富是好业人的保障，贫困是散赤人的灾难。义人的报赏是性命，歹人的工钱是刑罚。听受劝诫，行活路；气杀责备，行迷路。暗砍怨恨的人，喙讲白贼；四界造谣的是戆人。教话难免有过失，约束喙齿才是聪明。义人的指亲像船的云，歹人的心无价值。义人的喙培养真济人，戆人因为无知死亡。上主赐的福气，互人富足，内面无掺忧苦。愚戆的人看作恶最快乐，明理的人看智慧最欢喜。歹人所行的为临到伊，义人所以爱为得到。狂风吹过，歹人就消失，义人会永远安稳徛在。找贫惰人做代志，亲像喙齿互醋酸着，目睭互烟熏着。敬畏上主会加添日子，歹人的年岁会减少。义人的愿望带来欢喜，歹人的期待到尾落空。上主的道路对正直人是保障，对做歹的人是毁灭。义人永远袂动摇，歹人袂当徛起伫永稳的地。义人的喙发出智慧，歪曲是非的指会受挂断。义人讲话合宜，歹人出喙歪曲是非。